地瓜好吃。然后他就说，是地瓜还是南瓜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胖。今天呢，我又来到了京都的岚山啊。不过今天呢，不是要全部大家都去过那个什么渡月桥啊、天龙寺啊、竹林之类的。今天这个影片不得了哦，今天又要去米其林餐厅啊。今天要去的呢是米其林三星的，号称全世界最贵的餐厅之一，应该就是什么 Top Ten， 京都的吉兆。我这次直接在吉兆日本官网的预约页面去预订的。外国人预约似乎不用先付款，但是会询问住宿的饭店名称，可能也是要做一个身份的确认吧。如果没有正式的饭店订房记录，可能就会需要预付定金了。吉兆的套餐基本上只有两种，没有被套餐命名，也没有固定的菜色，而是用预算来界定的，50000日元跟60000日元。我们这次中午来吃，也是因为有中午限定的40000日元套餐。这个价钱还只是定价，另外还要再加上 20% 的服务费，还有 8% 的消费税，所以这次我们不算酒水的部分，一个人是51840元。对了，这个影片发布的时候啊，日本的消费税已经改为 10% 了，所以同样预算的套餐现在总额是52800元，另外还有10家的最高级套餐，没有明确的金额，总之就是10万以上。一开始先上了一杯餐前酒，说是让我们干杯用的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们人数比较多，还是我在预约的时候有注明是家族聚餐。我看网络上一般两人用餐的时机都没有这个。这个前菜啊，我以为就只是一开始看到的这样子，没有，它那个看起来像灯笼那个植物啊，里面有东西。它这里面，这里有毛豆天妇罗，然后这里有一个也不知道什么东西的。其他这些他刚才有说，可是我没有仔细听，所以我不知道是什么。先吃这一个。是炸海鳗吗？应该是炸海鳗。这个是葱。葱白，然后外面那个，感觉是胡麻酱，葱白跟胡麻酱，然后这一个就是毛豆天妇罗，这个毛豆天妇罗好吃。那个虾子上面的酱不知道怎么讲，有点咸，应该是味噌。这个不知道什么，是牛肉吗？口感有点像狗罐头，有那种碎肉压成的一个肉块。OK， 这个也是海鳗，下面是海鳗。然后这个是那个什么，很像跟日本料理出现的青菜，都不知道什么。这感觉是糯米椒。两块木耳，然后海鳗。啊，不对，这不是海鳗，这是章鱼。这个是海鳗汤，重点是它这个漆漆的碗，超漂亮的。这个是要喝完才看得到里面。这个不知道什么，他讲了老半天，我也没听懂，不知道是不是比目鱼，白色的，应该是蝶鱼，很像比目鱼的那个，可是它反方向。这个昆布怎么晒得那么脆，脆到有点像泡面。然后这个腹肉应该不是大肚肉，也没有那么油，可是又感觉比中肚肉还在肥一点点，还是很好吃。
接下来这一道是香，那个比前几天去吃博物的象鱼还大只，直接咬。它这个是怎么样？有这个是豆腐，然后中间有一个海胆，这个地方是海胆，上面说是 wasabi， 所以要把它剁碎，不要直接只吃上面会死掉，要嚼一嚼。哎，这个豆腐好，感觉好结实哦。它虽然看起来是嫩豆腐，可是还蛮难搓的，而且里面还蛮多海胆的。好吃，豆腐味道很浓。这个不知道什么，好像是蔬菜，有很多看起来没看过的东西啊，有青椒。丝瓜吗？地瓜好吃。然后还是说，哎，这地瓜还南瓜。最后一道，原则上应该最后一道，因为他们都会把饭放在最后面。炊饭，不过它的料是玉米，我比较喜欢之前那个银杏还是毛豆的，是不难吃，饭本身不难吃，就是我个人啊不喜欢这种玉米的口感而已，而且很容易烤牙缝。那这有两块牛肉，哎，这牛肉超软的。这个牛肉真的是那一种用筷子都可以夹断的那种牛肉，还是说真的太软了吧？饭吃完可以再添啊，那还有也有白饭，这个茄子感觉好奇妙的味道，应该是米汤酱菜，那种炊饭就是最后收尾的、啊，你如果还没吃饱的话，就用这个把自己肚子吃到撑。因为它可以一直加。那水果有哈密瓜、芒果、西瓜、葡萄。它的葡萄还把皮先帮我们剥好。好多汁。哇，这芒果也很甜。没想到在日本可以吃到这么好吃的芒果。甜点它有三种，我点的是就刨冰，抹茶刨冰，又甜又苦又干的抹茶。它下面还有那个一个白玉，还有白玉跟红豆，它把它藏在里面。在最后用完餐的还给我们一个这个 Koaisaz Kyoto Kicho， Koaisaz 翻译成中文应该是问候的意思，不过这东西要翻译成中文的话，我想不到一个比较适合的说法，可能就是店家表达他们问候的一个纪念品吧。我还没打开来看，我们现在就来看看什么东西吧。这个是他们急躁的一个简介，有分店还有他们创业者的一些介绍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是书签吧，它是有香味，这个那有点像香包的那种香味，不知道是种艾草吗还是什么的那种香味。它做的很像一个信封，然后上面打洞再绑上这个袋子。这个是一个月亮鹤，然后写吉兆。这个不知道什么鹤歌吗？最后这一个应该是一个扇子。以纪念品而言，算是蛮不错的啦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这个米其林三星在京都岚山的吉兆的影片啊。要说好不好吃呢，我觉得怀石料理喜欢吃人就会喜欢吃，那不喜欢的人跟他说再多也没有用。当然我个人是还蛮享受这次的用餐过程啊，就除了他的食物本身啊，还有他的服务态度啊，还有整个环境的摆设啊，这些有的没有的全部都综合在一起呢，这一次蛮不错的体验。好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，就记得帮我点喜欢，想要更多想要看更多米其林星级餐厅的体验影片呢，就订阅我的频道，每周二晚上7:40会上新的影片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